长大后人格不健全，心理有问题，是原生家庭的错，还是自己不争气？是外在的环境改变了我们的行为结果，还是内在动机驱动了我们的行为？每天过得非常的压抑，该怎么让自己开心起来呢？那么今天这一集呢，我就透过这一本书《20位心理学大师的人生必修课》，透过书中其中5位心理学大师的诠释，来和你分享心理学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的应用。嗨，大家好，我是熬夜，陪你一起学习学校没教的知识。首先第一位就是弗洛伊德，那相信你一定有听过这一位非常鼎鼎大名的心理学家。那你知道他是干什么的吗？没错，他就是童年决定论的创造者。也就是说呢，你现在的这个性格缺陷啊，可能是爱发脾气，可能是很自卑、很自闭，性格懦弱，有社恐，不喜欢赚钱，对钱有恐惧，或者是赚不到钱等等的，全部都是原生家庭的错。把责任推一推就一劳永逸了。那如果一个人的这个童年过得不好，那他这一辈子可能就会受到影响，而且基本没有改善的可能。所以我们每个人都要重视童年。那弗洛伊德的这个童年影响一生的这个观念呢，是非常植入人心的，因为呢很容易的就可以合理化。那对于我的观点来说呢，我觉得这是对一半的，因为呢，我们的这个信念的塑造呢，不只是我们的父母塑造而成，还有包括我们在从小长大的时候接触到的朋友，我们的这个书籍，还有包括我们的这个教育等等，都会对于我们的信念一点一滴的这个塑造。那如果刚好你的这个生长环境，刚好你遇到非常好的这个叔叔，他每次给你正确方向的这指导，那肯定你长大之后呢，你心理也是非常健康，也可以得到非常棒的这个成就的。那过去2年我曾经就做过这个原生家庭的练习，所以那时候呢，他就让我去探索我跟我父母之间关系，我从他们身上得到了某一些信念。那时候的确我发现到我很多的性格都是从我爸爸那边遗传而来的，比如说我会发现到跟我爸爸相处的时候，我看到一些东西，就是我爸爸的一些信念，就是包括像沉默以待，他不喜欢说话，然后很多事情呢，他会保持沉默，用行动来去表达他的这个感受。然后呢，他也是比较不喜欢冒险，比较喜欢传统的这个方式。然后对于某些事情呢，他也会非常的执着，就是很像这个东西是错的，但是呢，他已经做了，他会很像有一些爱面子或者是不想要改变的这个状况呢，去执着一定要把这个东西做出来，不然就是一个失败者这样的一个感觉。那我觉得我自己身上也是有这样的一个特质。然后对于我妈妈来说呢，就是她在家庭里面呢是很容易被别人欺负的，所以她会有一种没有底线的奉献，总是呢会很喜欢付出，然后呢被欺负她也是不敢发声，但是就是会在心里面抱怨一下，或者是跟身边的人有抱怨一下，这样就结束了。这个也是遗传到我身上，就是有时候会有一种感觉，就是说觉得自己付出了总是没有得到回报的那一种感觉。 OK， 所以这个就是这样的一个信念性格的这个遗传。当然我们不能只是讲不好的东西也是有好的信念。很像我爸爸，就是他是非常称职的，比如说他就是生了5个儿子，然后他都会非常尽力的把这5个儿子养大，然后就不理其他东西，所以他也不吸烟也不喝酒，所以这方面我觉得非常棒。就是我自己本身也不会对这种吸烟喝酒或者吸毒等等的东西特别容易上瘾，就不会上瘾那种感觉。然后第二呢，就是他非常的勤奋，那就是每次呢周1到周日呢，他是7天都可以工作的。所以呢，我也是因为这样的一个特质，让我不断的去成长，比起我的这个同温层呢，更加的就是努力专注这样子。OK， 那我妈妈呢，就是我觉得她是非常温柔有智慧，她可以顾全大局，而且呢是非常懂得察言观色的，人家很容易的喜欢她。那我自己觉得我自己有这方面的特质，很容易收获更多的这个人脉。那这边要讨论一下关于赚钱这件事情，就是我发现我小时候的确呢，我家人呢是很经常的为钱而吵架，所以呢，在某种程度上，我自己本身也是会有一点点讨厌金钱的这个特质的，就是呢，钱等于烦恼，是不好的东西这样子。但是当我发现这个东西之后，我发现我的信念的根源之后，我就有那个能力去改变它。有时候发现自己外在是改变不了，那你可以去自己内在，就是原生家庭去探索一下自己遗传了哪一些信念拉扯着你。而当你发现它、找到它的时候，你就要学会去接受它，然后你就可以选择去突破它，去改变。那书中也有提到，就是原生家庭呢对于我们的影响并非全部的事实。OK， 那因为我们长大之后呢，我们有很多都是自我塑造，就刚刚我提到你的教育啊，你自己主动的去学习啊，你接触到的人啊，吸收到的这个资讯呢，都会影响我们的这个人生的背后的。OK， 所以呢，大家千万不要一直在纠结这个原生家庭，它只是让你看到你过去塑造的一些信念而已。只要你找到它，然后去学会接受它，去改变它，这样你的这个人生呢，同样是可以由自己来掌控的。所以呢，这个就是弗洛伊德的原生家庭决定论。那为什么它那么受欢迎呢？就是因为我们人呢很喜欢容易被理解的东西，而且我们需要自我调
解、自我安慰嘛。如果我们找不到一个理由来去自我安慰，那我们就会很痛苦。所以呢，我们这个原生家庭，它就可以很容易把责任推到原生家庭，这是最容易的方式嘛，就可以被解释。这是为什么他这样出名的一个原因。那我觉得最好的方式呢，就是你去理解你父母那一个时空的一些背景，因为他们根本就没有教育，或者是他们的这个遭遇根本就不好，所以呢才会让你有不好的这个童年嘛。所以你要学会放下，这样才能够独立起来，才能够自由的去塑造自己。那第二位呢，就是马斯洛，就是研究关于自我实现的心理学家。那很像在以前这个工业时代，我们关注的就是温饱的课题。那生活在一个富足或者宽裕的社会呢，现在我们是追求心灵上的这个满足的，所以呢，我们就会从这个温饱升华到自我实现的这个阶段，我们会更加关注我们的自我价值和人生价值的实现。这就是马斯洛的需求层次理论的这个焦点所在，也就是我们著名的这个马斯洛的金字塔，就是有5种需求层次。比如说今天我问你为什么你要工作啊？那你可能就会回答说，混口饭吃吧。OK， 那混口饭吃的这一个呢，就是我们的生理需求，我们需要从工作中得到一些薪水、健康的工作的环境，还有各种福利来满足这个需求。那如果你现在已经不愁吃穿了，那当别人在问你，为什么要工作的时候，你可能就会说，我要缴房贷啊，我要租房啊，要买房啊。那这一个呢，就是为了保护自己不露宿街头，远离危险。那这一个就是满足了第2层的这个安全需求。然后呢，当你缴完房贷之后，那别人再问你，那你为什么还要工作？你就结完房贷了，那你可能就会讲，因为我房子可能太空了，我要去找一个人来结婚成家立室。OK， 那这时候呢，就是第3个层次，就是归属和爱的这个需求，那就是我们渴望跟别人建立这个社交联系。那当你在成家立室之后，可能别人就会问你你都已经有家庭啊，有孩子了，为什么还要工作？然后你可能就会回答说，因为我想要自己在公司做一点成绩出来嘛，因为我想要在我的家人还有我的同事面前有一点面子。 OK， 那有面子呢，就成为了我们想要得到别人的崇拜或者承认的这一个尊重需求，也就是第4个层次。 OK， 那我们有了这个身份地位名分权利之后呢，那接下来最后一个层次，别人再问你，你都已经有房，你已经很大间，然后也有钱，那你为什么要工作？那你可能就会讲，我就是想要找一点事情来做，这件事情对我来说非常的有意义，非常的有趣，我就很喜欢做。那这时候呢，就是自我实现的这个层次，也就是呢，这件事情对你来说是非常有意义的，然后呢，你做了会得到心灵上的这个满足，所以这个就是自我实现。而当我们达到这个自我实现的这个阶段的时候呢，我们会感到一种非常极乐的体验，也就是这种高峰体验，就是呢，你会觉得自己很像是忘我或者是无我的一种状态。OK， 那么这个高峰体验究竟是怎么样的？那在书中就有解释到，这个马斯洛在年轻的时候，他就爱上了自己的表妹，但是呢，他是非常害羞，不知道怎样开口，那只能够每天从他的表妹家就往回来跑。那后来他就回忆到当时的场景，他说自己很爱这个表妹，但是呢，又当面的时候又不敢说，心里总是觉得这种男欢女爱就是很尴尬。 OK， 那对于这种年轻人啊，这事呢，就大人他们就很明白。那后来他的这个未来的大姨子，他就看到，他们还不要在一起，弄来弄去太麻烦了，所以他就鼓励这个马斯洛，去吧，你去吻她吧。所以那时候这个马斯洛就犹犹豫豫的，然后就慢慢走过去他表妹旁边，然后就轻轻的就吻了他的这个表妹。结果他没有想到的就是这表妹也吻回了他。所以呢，这个就是马斯洛当时候的高峰体验，他的这个初吻和初恋。那之后呢，两个人就非常幸福的生活在一辈子了。那当然，这个高峰体验呢，它也不仅表现在这个两情相悦的场景之中。那用马斯洛的这个话来讲呢，它还包括了来自于爱情和异性的结合 ，OK， 然后还包括对于审美的这个感受，特别是对于音乐，还有包括对创作的这个冲动，就是呢，有时候你会感到特别的这些灵感或者是启发，还有包括呢，我们突然间有一些顿悟。还有包括呢，女生对于孩子的这个慈爱，或者是对于大自然的这个交融，你在森林、在海滩上，或者在群山中，或者在运动的时候呢，都会出现这个高峰体验的。那接下来我们要谈的就是要怎样更好的去达到这个自我实现呢？那书中就有提到有几个方式。第一点呢，就是直面问题。就是呢，要求我们在生活当中呢，要敢于去探索，然后就反复的去质问，还有承担责任。那第二点呢，就是反求诸己，也就是需要我们聆听自己内心当中的一些声音。因为有时候呢，你想要做件事情，那你还没有做决定的时候，你要听一听自己的内心，是不是真的很想要去做。而当有时候你在做这某一些 B 事情的时候，那可能你就会想到，突然 C 事情对我来说是更加的重要的，那你就要聆听自己的一些天性，因为很多时候呢，我们的潜能都是
隐藏在我们的这个体内的。所以呢，我们也很常听人家说这个佛若有汗，就很像是这个贾博士他在设计手机的时候呢，他并不需要去了解这个使用者他们需要什么东西，他是聆听了自己的声音，到底什么才是真正的对这个用户是有用的，所以他就设计了这个东西。不要总是在听别人说，要听一听自己的情绪，自己的声音到底想要什么。然后第三就是选择成长。很多时候我们在人生当中都会遇到很多的挫折，就是呢，如果你今天呢选择退缩的话，那你就是退步。那如果你选择去面对它，去挑战它的时候，那你就会成长起来。所以呢，我们永远要记得，人生如逆水行舟，不进则退，所以选择成长，而不是选择退缩。然后第四呢，就是忘我境界。那这个呢，就是专注，就是你要充分的去体验生活。冲凉的时候感受在这个水淋到你的身体；工作的时候呢，专注在这件事情，而不是总是在滑手机。因为很多时候呢，你不专注的时候，你就没有办法达到这个忘我的境界，你也没有办法得到更多的这个灵感。那这个东西呢，也叫做心流 flow。那最后呢，也有一个非常有趣的概念跟大家分享，就是马斯洛在课堂当中呢，他就问学生说：“你们觉得谁在你们当中呢，自己可以取得非常伟大的成就的？”所以那时候呢，那学生就很像就过马路这样子，看左看有没有人敢举手，觉得自己是那一个可以取得最大的成就的。然后这时候呢，马斯洛就回答到说：“除了你自己，还有谁呢？限制我们发展的就只有我们自己，因为别人根本阻止不了我们的前进的这个脚步。所以呢，我们都要相信自己，相信自己的潜能，去不断的去实现，而不要总是听别人的话。所以透过这个故事呢，我也希望正在观看影片的你呢，可以更加有信心的让自己去成长，让自己呢达到自我实现的这个阶段。那第三位心理学家呢，就是施金纳，也就是行为设计的这个祖师爷。想要培养某种行为，那就需要该行为出现的时候呢，给予各种好处。那这边就和大家分享一个小趣事啊，就是许多男生在小便的时候呢，总是会容易的挥洒，导致这个尿液呢就外溅。那为了解决这个问题呢，就有人在这个小便池里面呢就刻了一个苍蝇的这个图案，结果呢就大大的减少这个尿液外溅的这个现象。那因为呢我们男生在小便的时候会特别瞄准这个苍蝇的图案，看到吗？这个就是行为设计学。那很多人都会喊着我要1个月瘦20斤啊，结果往往是很难成功的，因为目标太大，很容易让人家绝望。反而每天要求自己做1次的俯卧挺身的人呢，更容易最终减肥成功。因为目标简单，很容易坚持，日积月累的情况之下呢，我们很容易就锻炼身体的一些好习惯，最终减肥成功了。再比如很多的互联网公司呢，都会鼓励员工呢，你自愿加班就好，就是不要强制加班。但是呢，他们就会各显神通，5点半的时候准时下班，那公司就安排这个车呢接送到这个地铁口那边去。那6点半如果你下班的话，公司会安排这个大巴士送你回家。那如果你8点半下班的话，公司呢就可以免费给你一个自助餐。那如果你10点下班的话，你就可以报销这个计程车的这个费用，就不强制加班。但是呢，却给这个加班呢有各种各样的好处，让员工呢为了这个好处就去自然的加班了，就养成了这个习惯。那书中有提到，我们甚至呢可以通过这个文化设计来控制某一个个体或者是群体的行为。所以你看到这个行为它是很可怕的，只要你修改一下，你顶层设计一下，你就可以改变一个人的行为，甚至是整个社会的这个行为的。所以这个心理学家施金奈他就有提到，其实我们人的这个自由意识选择的自由呢是鬼扯 ，OK？ 因为我们人的绝对自由是不存在，因为我们都是从行为设计以来，让我们觉得有这样的一个选择，但其实呢都是被设计出来的。所以可能你看着这个影片呢，也是被设计出来的。好像我做这个影片，我也是觉得自己很开心做这件事情，但其实我也可能是一个被设计出来的一个产物。所以以上呢就是行为设计学。当你想要改变一些东西的时候，你可以透过环境一些奖励来让自己呢养成一些习惯。OK， 好，那现在来到了第4位，也就是马丁·塞利格曼。那相信大家都对这一个心理学家还蛮熟悉的，因为他有积极心理学之父的这个美誉。OK， 那如果你每天过得很压抑的话，要怎样让自己开心起来呢？就是呢，投入一项让自己可以开心又可以赚钱的工作，然后又可以在这个工作当中呢得到满足感。而且呢，你人际关系还不错的话，那你就会得到非常幸福的这个人生了。那之前我有提过这个自我决定论嘛，那你一份工作要怎样做得开心又有趣呢？就是呢，你要有成就感，就是你老板愿意给你让你自己去负责这个 task， 然后你可以达成的。然后第二呢，就是你要有这个自主感，
就是呢，你可以自己去控制你的这个项目的时间安排，这个人手，你有那个控制权 ，OK。然后第三个呢，就是你有归属感，就跟你的同事、跟你的上司呢是相洽的非常的不错的这个关系的，那么你就不会想要离开这一份工作了，因为这个就是我们人生的很容易觉得，自己就是那么幸福的一个感觉。那有心理学也是表明就相较于20年前千禧一代的年轻人其实更加容易的情绪低落，因为现在的年轻人我们就很像很容易陷入一种低幸福的世界，就比如很多流行语你会看到，像2017年蓝瘦想哭，然后2008年的这个上文化，然后2019自闭，然后到后来的这个 emo 啊，或者是内卷啊、躺平等等的，都是这样子。那到底是什么导致我们这一代年轻人呢很容易的孤独、低落、消沉或者是悲观呢？答案非常的明显，就是我们谋生艰难，成功不容易。因为很多人我们在这个繁华的这都市里面打拼，我们用尽了全力，我们还是非常的艰难前行，很容易的就失败了。而失败了之后呢，很多次我们就会开始怀疑自己的人生，怀疑自己的努力，怀疑自己的这个天赋，倒不如就躺平就好。那这个就是所谓心理学当中的习得性无助。那之前我有一个影片是解说关于这个巴甫洛夫的这个狗的研究，那相信大家听过。就当铃声响起的时候呢，这个狗觉得自己逃不了电击，那它为什么要努力啊？所以当有机会再出现的时候呢，它也觉得那我就不要尝试了，反正我都不会成功的。所以这个就是习得性无助。那刚好说回到这个实验这个马丁塞利格曼他就发现了有一些狗呢，它是不认命的，就是呢，无论有没有铃声都好，只要被电击，它就会逃跑，它是可以独立行走的，它是永不放弃的，就是很像打不死的小强一样。那一开始的这个塞利格曼呢，他就会把这些狗当作是这个特例，就是把它排除在外。我也知道有一天他就开始在思考，这些不认命的狗其实才是我们当中的希望，我们才应该要重点去研究为什么他们不认命 ，OK？ 所以呢，他就研发了这个积极心理学，也就是呢习得性乐观。当你这件事情呢做不好或者失败了，不要直接用人生决定论去解释这件事情，而是用更加积极的含义去解释。比如创业失败了，那可能是行销方面做不好，反思一下自己在方面哪一些部分做不好，然后有什么方案是可以改善的，那下一次应该要怎样做，去把这些重点呢去反思写下来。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会跟大家分享说，这个反思的过程是非常重要的。那回归到我们一开始的这个问题，要怎样让自己开心起来，其实非常简单的。那书中就有提到3件好事的练习，也就是感恩日记啦。OK， 你可以现在开始，在每天睡觉之前花10分钟去写下3件今天发生的好事，然后还有包括这个发生好事的原因是什么，你可以用笔记啊，或者是这个日记都可以。OK， 那这3件好事不一定是非常的惊天动地的这个好事，可能是说，你下班之后，这个丈夫呢，他在家里面煮了一餐给你吃，或者是呢，你今天吃到了最喜欢的冰淇淋，或者是呢，你今天看到非常漂亮的美眉都可以。OK， 然后你写下，为什么今天会发生这一件好事？那如果你不喜欢写日记的话，你也可以跟你的身边的家人朋友分享今天你发生了什么好事都可以的，就很像是我的另一半他是每天都很开心的，不晓得为什么他那么开心，他那种开心也是感染到我。然后后来我就发现到，他不管是发生什么事情他都会跟他的家人或者甚至是我分享，就一些小事、一些开心的事，他会跟我分享，所以他就很容易的就有那种开心的那个氛围。所以这个是非常简单的，就是你可以直接发个朋友圈或者 IG Story 分享一下，也是非常有用的。之前呢，我就刚好有一个影片是关于设定1整年目标的，所以那里面呢有一道问题呢是要你回顾前1年的10大成就，所以也是同样的道理。当你回顾自己的一些成就、一些不错的事情的时候，其实很自然而然你就觉得自己还是不错的，世界还是非常的美好，你还是完成很多事情，所以你就开始幸福起来了。所以呢，幸福它不是一种知识，而是一种体验的一种行动。如果你今天呢懂了很多知识，然后呢你没有去行动的话，你是同样的不会过好这一生的。所以赶快行动起来去做这些练习吧。好，那么接下来就是我们第5位心流的开创者，也就是名字非常难念的西斯赞特米哈伊。那他就有提到，目标明确、及时反馈和难度适当是我们心流产生的3大因素。亚里士多德之后的很多这个思想家都曾经说过，我们人的所作所为最终呢都是追求快乐、追求幸福。那我们之所以会追求财富啊、健康啊、名誉啊，其实都是为了寻找快乐而已。但是呢，我们的世界充满生老病死，我们生命就非常短暂而已，我们没有办法注定一辈子都快乐下去的。更何况我们的这种快乐是非常主观的体验，所以在同样的情境之下呢，可能你快乐，
我伤心 OK 所以有不同的诠释。那快乐对我们到底是什么样的意义呢？那快乐其实就等于生活过得更好吗？其实不一定。所以呢，这个心流呢，他就提出了这个概念，当你进入心流的时候，就是你最幸福最快乐的一种体验。所以这个概念非常重要，因为呢，它告诉你说，你不需要达到某一个成就，你才可以有那个短暂的快乐。其实你在过程当中呢，你可以整个过程都非常的有那个快乐幸福的体验，这个就是心流的意义所在。那心流的基本条件呢，就是这3个特征：清晰的目标、具体的行动准则，能够让你明确的知道自己接下来下一步应该要做什么，而且知道怎样去做。然后第二呢，就是及时反馈，让你知道了自己做得好不好，然后可以准确的判断自己是否是应该要改善去改进它。然后第三呢，是挑战和自己的能力是相匹配的，就是可以让你知道眼前是有点挑战，但是我愿意去挑战它，然后我完成它，我会有那种成就感。比如说我们讲最简单的这个写作为例子好了，那假设你今天你要写一个文章，那你就可以开始给自己设定目标，今天我要写关于个人成长的这一篇文章，然后多少个字，1000个字，对自己来说没有写过1000个字，应该觉得有点挑战，但是是可以完成的。然后你就开始写，然后写了好几篇之后，你开始有那个成就感，然后你就可以问一问别人的反馈，我这张文章写得好不好，或者是直接把它做成影片或者是声音的，直接发布上去。那这个观众这个点赞率啊，或者是收看率呢，它就是给你一种及时的反馈，知道自己哪些地方可以改善，你也可以问一问别人，你怎样去改善它。然后这时候呢，你就可以再挑战自己，我今天开始要学关于心理学的这个文章了。所以这个就是你觉得我已经有这个写作经验，然后开始挑战自己，有一点点不一样的领域，但是呢，还是跟自己的能力是有匹配的。写完之后，你的那个成就感就会不断的进步，然后就开始扩展你的这个写作，从1000个字到1500个字，然后到3000个字这样子。OK， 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这个心流的这个条件。当然前提之下呢，你自己本身呢，觉得做这件事情是很有意义，是很有满足感、成就感的。因为如果没有这些成就感、满足感、热忱的话，那其实做不久，因为你觉得很累，我是为了钱才做而已。OK， 所以我觉得心流呢，它的前提就是做这件事情呢，对你的这个情绪状态是加分，而不是减分，在消耗你的这个精神跟那个情绪的。那这位心理学家也有提到，那我们如何可以在生活当中和工作当中呢，有更多的心流的这个体验呢？首先，我们先讲这个生活的部分，就是你可以多做一些主动式的休闲活动，比如说阅读、体育的运动，或者是玩艺术、培养爱好等等，或者是主动式的社交。那这些呢，都是跟我们的学习是和努力相关的，它是有挑战性的，所以它更容易的让我们进入到这个心流的这个状态，而不是呢单纯的我们简单的只是看这个电视机啊、看娱乐、听歌等等的，它是没有挑战性的，所以你不会有那种成就感。你就不容易进入这个心流的那一个状态了。然后第二种，工作上我们要怎样提升自己的这个心流状态呢？也就是呢，你可以把工作游戏化。当然，这个老板可能就不同意，老板觉得玩什么玩的，工作就工作啊。但是呢，你可以改变自己的工作形式，比如说你可以给自己的一些工作，给自己设定目标，不用跟老板有关系的。而且我完成了这个项目之后呢，可以给自己一些奖励，比如吃一块这个巧克力糖，或者是呢奖励自己去看一个电影，还是呢奖励跟朋友一起吃一餐好的等等都可以。那当然，这个奖励呢也是要基于你这件工作做得好的标准，就是呢，可能老板对你的工作有赞赏，或者是呢你的工作发现自己的工作呢对这个公司的这个业绩呢是有很大的这个加分，给他们创造了这个价值，那这时候就可以给自己一些适当的奖励，这样呢我们就可以游戏化这个工作，让我们更容易的进入这心流状态。因为这个奖励机制啊，其实在某种程度上呢，也是我们养成心流的一种习惯，就是呢你觉得只要认真工作一段时间之后，那你就可以得到这个奖励，那你的这个大脑很自然的就会 preframe 下去，只要我认真工作专注，那我就可以得到这个奖励，那你就更容易的进入到这个心流的状态。然后还有更多关于这个心流的这个讲解，大家也可以看一看我们的这个成长读书会里面呢，也有收录心流这一本书，有非常齐全的讲解怎样创造这个心流的环境。那最后我要跟你分享一下这本书非常有价值的一个地方，就是呢，我什么时候应该要去找这个心理咨询？因为很多人都会遇到这个问题，就是他可能会觉得，我最近压力很大，有点困惑，我需要去做这个心理咨询呢，还是咨商吗？做心理咨询是不是就等于承认自己有病了？那这本书的作者就提到非常棒的答案，就是不一定，因为并非所有的心理问题呢都是需要进行专业的这个心理咨询的。就很像你今天感冒了，你会去医院吗？
不会嘛，对吧？如果你今天去医院，然后医生给你开药或者打点滴，那可能他就会跟你说，还好你早一点来啦，不然你来晚一点哦，你的这个伤口就痊愈了，你的病就好了。OK， 这你看嘛，就是有时候我们小小的一些困惑，可能你找几个朋友出来，就是喝酒啊，倾诉一下，那个你的这心里的这个郁闷就好了。所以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不一定心理有问题呢，就一定要去找这个心理咨询。那这个尺度呢，就在于呢，当你心理烦恼已经到无法治愈，已经很久了，而且呢，影响到你正常的工作，影响到你正常的生活，那最好的方法呢，就去找专业的人士去帮助。所以这个就是这个标准。那我看完这本书来讲呢，就是如果你想要学心理学的派系的一些由来，是非常推荐这本书，因为它讲得非常的细，而且还有很多的有趣的这案例，还有心理学家的这些故事。更重要的是呢，它是可以让你一次呢吸收20位心理学大师的智慧，不只是跟你讲方法而已，还会跟你讲由来。OK， 是有根有据，是非常推荐的。那最后，请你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你最喜欢的心理学概念是什么呢？是塞利格曼的积极心理学，是阿德勒的分离法，还是萨提尔的冰山理论呢？那我自己本身最喜欢的就是弗兰克尔维克多的意义疗法，因为很多时候我们人生都会经历各种各样的挫折跟遗憾，但只要你赋予它一个积极的意义，那么呢，我们就会有动力的继续活下去，继续的往前走，一直到人生的下一个阶段。所以留言告诉我，哪一个心理学概念对你来说是充满意义的？那这边呢，我也联合出版社特别做了一个抽书活动，抽出10本实体和10本电子书来回馈给我们的各位粉丝老铁们。那我已经把详细的抽书步骤写在这个简介处了，所以大家赶快行动起来吧，5分钟就可以搞定了。那祝你好运，可以抽到这一本20位心理学大师的人生必修课。谢谢大家观赏。那如果你觉得这一集对你有帮助的话，也别忘了帮我点赞和分享，启发更多的人。那我们就下一集再见了，拜。